华为 Mate30这个机谁修谁想砸，不仅进水，而且二修。其主板面貌只能找包容心才能形容得出来。夹电短路449毫安。接下来我们来拆机单主板来夹电测试一下。修这台华为 Mate30我们用了3个小时时间。剪这台华为 Mate30我们用了7个小时时间，所以视频非常的长，12分钟，请大家耐心看完它。这也是我们学校的宗旨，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老铁。单板夹电416毫安，然后我们用手去摸一下哪一个芯片会比较的发烫，发烫的区域比较明显。电源 IC 以及 CPU 单元电路2个电源 IC， 然后这里要注意的是，不是马上拆，而是打它的组织，周边一圈的所有的电容组织通通都要打一遍。这个电源 IC 的型号是 HI6421，上一个视频已经分享过，这个6421一共分4个版本，标准版、V5、V6、V7 3个版本，而这个就是 V7 最贵的那个版本，价格高达51个。现在测量的是 CPU 单元供电 IC U1401和 U1301一组构成的，提供给 CPU 单元供电系统。现在我们直接把电源 IC 给拆掉，原因是在打它的组织的时候，它的 RGT 组织忽高忽低，这种情况既产生微短又产生电流空载，拆下之后我们才发现底盘都发黑，这就是进水到芯片底下所致的。有人会关心拆芯片的温度，这里统一告诉你，330/861，所有拆小芯片统一的一个温度，用中号风嘴，烙铁温度统一的400。一般我们修国产机，如果是高通系列的，像小米、OPPO、vivo 等，出现夹电就60一直到400左右。而二段供电由充电 IC 输出提供给电源 IC 以及 CPU 2个辅助电源 IC， 所以我们从这个里面看出来3个芯片发烫。在华为电动里面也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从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出来，2、3个芯片发烫的情况下就是非常正常的。加上这个地方也都进水了，第一个是通过显微镜的观察，第二个是通过电流的判断。另外2个 CPU 单元供电 IC HI6422V3221V32121，这2个构成给 CPU 单元系统供电，而那个2边它组织打下来没有发现短路。安装好电源 IC 之后，我们再夹电，再看一下电流反应。现在夹电情况，电流变小了，只有30毫安左右。接下来之后，我们把屏蔽罩拆下来，看一下屏蔽罩下面的芯片是否有腐蚀情况。夹电漏电30毫安，这种判断一般的都是由外围功能电路、它的电源 IC 以及它的主控芯片损坏的几率会非常高，所以我们把屏蔽罩拆下来，同时也看一下屏蔽罩下面的芯片是否也进水了。拆掉这个 IC 之后，果然底角腐蚀。这个芯片 U7100集成的 WiFi、蓝牙、TPS， 因为这些芯片它的底部没有胶，所以进水通常都会渗透到芯片下面。那我们只要观察芯片周围进水了，或者是它的电容发黑有这种迹象的时候，一般芯片的底角都会腐蚀掉。当然这个进水的时间要相对来说要长一些才会导致这样。我们把 WiFi 的底角它的腐蚀的点刮出来之后，然后对它来进行止气。这是一个通用网，所以止完气之后，我们还需要对芯片进行一些处理。修这种腐蚀芯片非常多的进水严重的机子，在处理某一个具体芯片的时候，一定要处理的非常的干净，因为你根本不知道它进的是水还是可乐还是牛奶。如果处理不干净，因为它的水的一些杂质沉淀在下面，那么一样会导致介质导电现象。所以修这种净水机一点都不能马虎。接下来之后，我们夹电看一下，好 ，OK， 待机正常，开机10毫安左右，自动归零。接下来之后，我们再来处理其他的杂质的地方，把它清理干净，因为我们打过它们的组织的，没有发现短路迹象。再把屏蔽罩撬下，再继续观察底下的芯片，把射频小板也拆掉，再进行观察，看射频小板是否影响这个电流。电流抛声依旧，射频小板证明它没有任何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查看直接影响这个电流的 CPU 和硬盘了，同时也顺便观察一下射频小板下面的这些射频芯片。OK， 我们先对 CPU 供电线路上面的滤波电容它的组织打一遍，以及第2颗 CPU 供电 IC U1301， 但组织打下来并没有发现什么问题。同时再对主板进行一个全面的清理，防止就有杂质在上面影响电流。OK， 问题找到了，硬盘旁边的几颗滤波电容连焊了，
不知道商家为什么会把它搞连焊，然后我们在它的线路上打一圈它的组织。CPU 下面也有连焊，应该是商家加焊 CPU 和硬盘导致的，简直是瞎搞。OK， 处理完成之后，我们再焊一下电池正极，开机测试一下，电流120毫安，然后掉到60毫安左右，定住了。接下来等待观察一下是否有跳变回升的情况，又是没有。我们装机再看一下电流的情况，电流上升到110左右，然后回落到45，定住了。电流在上升到110的时候有3档跳变，然后回落没有跳变，这个情况一般呢可以判断是硬盘的问题了。通过这个电流表明 CPU 在拉取硬盘的第一个信号的时候就失败了，而硬盘在第一个片选的时候就已经不通过了，这表明 CPU 已经跑过了第一个恢复模式，在拉取硬盘的程序的时候失败。这里注意一下，这2个电容是故意搞掉的，待会儿我们拆硬盘的时候就从这里下刀。同时我们再重申一下，拆所有的芯片都是420/40，其他的所有的都是330/40。这个硬盘呢叫 U1500，是 UFS 3.0 的版本。那么如何区分 UFS 2.0 还是3.0 的版本呢？首先，不管是2.0还是3.0的版本，它都由3个供电组成，分别是 VCC、VCCQ、VCCQ2。先说2.0 版本 ，VCC 2.95伏 ，VCCQ 空的，没有电压 ，VCCQ2 1.8伏。3.0 版本 VCC 2.5伏 VCCQ 1.2伏 VCCQ2 空的，没有电压。实际上它们就是电压的区别。UFS 每一代的版本的升级，它的电压都会供电相对来说变低了，也就是证明它的功耗越来越低，它的读取速度越来越快。接下来我们对硬盘进行直吸，直吸的吸浆用刮吸刀挑一部分出来，放在空气当中风干，保持吸浆一定的干燥性。直吸完成之后，然后我们加热自动归位。接下来我们安装这个 UFS 硬盘，大碰嘴330/40风。修到这一步已经累死了，请各位兄弟继续看下去。3个小时的维修，7个小时的剪辑，就是为了呈现这个知识分享给大家。接下来之后，我们夹电开机看电流，开机123，跳变几下，大概4-5下的跳变，证明 CPU 已经开始工作了，已经调取了硬盘的命令程序了，开始执行，但执行不成功。好，搞 CPU， 我简直心中发闷，头皮发麻。这哥们没事的时候吹什么硬盘和 CPU 呢？狂叫一声，我们继续干 CPU。拆 CPU 的温度420/40，打上助焊膏，先用烙铁轻轻的刮掉一层。如果烙铁温度不够，用风枪在一旁抚热一下。刮完之后，立刻用我们的11号刀片立刻清理，因为主板的余温很赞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快速，再把 CPU 边上的电容通通给补回去。搞这些电容的拆焊都是考验新手的手工，所以修净水机不仅要清晰的思路，而且要完美的手工。我认为只有修这样的机子能够收到很高的价钱。兄弟们觉得这个应该收多少钱合适呢？吸气带刮吸的时候，烙铁要压的力道要轻盈。底盘处理完成之后，我们把它清理得干干净净，然后我们再来处理 CPU。刚开始刮胶的时候，先尝试着慢慢的刮，然后余温已经出现，我们就可以大刀阔斧的去刮胶。处理完成之后，我们在反面再进行处理，因为余温还在，那么刮起来会非常的快。上盖它的胶比较好刮，因为它比较的软，这里用了11号的刀背来刮的。接下来之后，我们对芯片打上助焊膏，然后把它的焊点刮出来，清洗干净，顺便把旁边的毛边也给修平整了。OK， 下面直系。这个麒麟990集成了5G基带，也是由华为自主研
发的。虽然国外势力不断在追堵拦截，但是华为一定会越走越远。我爱华为，我更爱修华为。上盖的运存仔细完成之后，我们再开始指它的核心部分。核心 CPU 包含了3个部分 ：CPU、GPU、NPU， 同时还集成了5G 的。CPU 指中央处理器的核心运算部分 ，GPU 指图形显示核心部分 ，NPU 指神经网络运算核心。有这3大核心构成了我们的麒麟海思 CPU。OK， 回归正题，加热的时候330，40。仔细完成之后，我们加热一下，使其吸球，自动归位。在焊盘上面打一层薄薄的助焊膏，注意一下，这里不能打太多，打太多之后容易形成虚焊。安装的时候呢，也是330，40。底层对齐的时候呢，先用风枪点吹，然后再打圈。中间层也是打一圈薄薄的助焊膏。安装上层用镊子夹着2边，对齐之后先点吹，然后打圈。如果是330风，安装上层的过程大概30秒左右。OK， 我们焊上电池正极供电，开机看一下电流，电流上升回落 ，OK 正常。判断正常的那一下是上升到300毫安，然后回落，然后再上升。电流先是几十到100多毫安一个过程，然后100多毫安到300毫安，那一下就已经开机了。接下来之后，我们装机来测试一下。能看到这一步的，真的是我的真兄弟，你都能看完，我也必将制作更精彩的内容给你们。OK， 华为的 logo 在闪动，快要进系统了。我是微信语言培训学校的军哥。最后这波骚操作，你若觉得 OK， 请为我点赞。